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我咳嗽。哦，我眼前看到一艘船呐、一艘船很长很长，看起来黑黑的，很长很长，很长很长啊。然后告诉我在河洞里的啊，河洞里的船呐、现在飞碟在它上方旋转的，兜圈子啊，旋转了。一方面旋转是找机会，指挥那个智能飞行物啊，后面会把它合着骑走的啊。正在兜圈子呢，正在上方兜圈子兜圈子产生气流啊，在兜圈子啊。哦，你说，这个很快要被飞碟把核物质骑走了。这个很快要被飞碟把核物质取走了。然后智能飞行物会用石头来砸它。然后智能飞行物会用石头来砸它。但是这个被砸以后啊，这个核动力船呢不会沉掉。但是被砸以后呢，这个核动力船不会沉掉。外星人已经在那个船的下方垫了漂浮盘。外星人已经在下方垫了漂浮盘。漂浮盘我们眼睛看不见。漂浮盘我们眼睛看不见。但实实在在是让这个舰浮在这上面。但实实在在是让这个舰浮在上面。石头砸它，即使砸坏了这个船也不会沉掉。石头即使把这个船砸坏了也不会沉掉。他告诉这个信息啊。好。那这个信息讲到这里呢，这个信息以前出来很多次啊。这是将要发生的事。但今天再重复这个事情呢，很快就要发生了。是告诉这个信息，就一个很快就要发生了，就没几天的事。以前那个讲的是要等到砸的时候，那么到底什么时候砸还不知道，比较遥远时间上。现在已经很近了啊。告诉这个信息。